干嘛？怎么了？我刚刚看到老爸开个电动车出去了，他干嘛去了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你也不知道。是啊。昨天晚上我听到他咳嗽得特别厉害，我让他起来吃药，不知道他起来吃没，肯定是去打吊针去了。那可能是哦。你看你自己有车吗？你又不送他去，你让他自己那么冷的天还骑个电动车出去。他也没跟我说啊，我都不知道啊。但是你爸你什么都不关心吗？那他咳嗽那么厉害你听不见吗？哎呀，我们是睡在那一边吗？他睡在这一边，我哪里知道啊？那早上起来你没听到他咳嗽吗？但是我也不知道有这么严重啊。那咳嗽都咳成那样子了，还不知道有这么严重？哎，真的是，你看老爸也是，明明自己的身体都已经成这样子，那么多人在这里吃饭，他还去陪人家喝酒，还喝得烂醉，肯定是那天晚上喝醉了，倒在床上就睡了，被子也没盖好。你看这2天咳嗽那么厉害，知道家里有人吗？你劝着他一点，让他少喝一点啊。哎呀，那么多人，我哪里顾得了那么多嘛？哎，再加上他喝酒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那谁能劝得住嘛？那你看现在这样子，哎，那你等一下去接一下他好了。好吧。等一下我们一起去，你开车去接他，然后我去帮他把那个电动3轮车开回来。